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这种油麦菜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，营养又美味，而且做法还特别简单。首先水烧开，放油麦菜，加一勺盐和少许食用油，这是油麦菜最重要的关键。我每天都在给你们分享做菜的秘籍，麻烦你鼓点雄心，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到时候捞出整齐的板板豆，扣碗中加蒜末红辣椒丝，用热油提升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白螺汁，它可不是普通的生肉酱油，它是根据比例调制好的。你看这个白螺虾，吃糯米都非常的好入味，搅拌油料汁，浇在油麦菜上即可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的油麦菜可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，赶紧动手做起来吧！